不要重新来了。来嘛！我不想看你笑你们，我先抓你两脚。快点！大家好，我小杨。今天晚上在家里面做饭啊，牛爸牛妈已经提前准备了一个下午啊，因为爸爸妈妈还有我姐姐、姐夫、夏亮他们都要过来吃饭啊，很久没有在一起家庭里面吃过饭了啊，以前都是在外头吃饭。炒馆子的。炒馆子。我看我刘老汉他们都不煮啥。我说了，不吃了，我也是在这里头，要花2个月到。哦哟。你看还是不会来切。我不是拿来弄，看来夏亮他们过来人太多了。哎，我最喜欢吃凉拌茄子。本来说下午小刘叫妈妈他们在家里面弄饭，然后过了一下午，我感觉人太多，特别麻烦啊，我就说在外面吃。结果刘妈已经整了一大桌子菜了啊，我都发到手机上了，还有皮蛋呀。牛肉是买了好多钱一斤老汉？80一斤。有贵，比那么贵都敢吃啊！老子还送8开，我想的不是拿来炒，要是弄好了还拿来炒。这里就已经开始忙碌了啊！反正每次吃饭都是我牛妈掌厨，辛苦的还是她了。今天炒的都是我特别爱吃的菜啊，浙江炒肉还有茄子，我最喜欢了。小刘，我突然想到我们大房子的好处了以后，我们本来也是个大家庭，20人多了，我们大房子可以坐几桌人。中间成一个啥子？啊？中间空着的。中间还有菜嘛？有点大了，咦，小锅不到处是。说句实话，我们刘老母炒菜比外头馆子里炒的好吃。然后我姐姐说的休假来看你好久走，你好久走，她都要休假了，吃不到现成饭。要不去了？为啥不去了？你可以去耍个1周时间，半个月、10天时间差不多嘎。过了年这一天再去不去？那我们带你出去耍吧。我不。现在好好耍了，明天放假了。啊？哎呀，把个手嘴痛了。真的？我叫新安的红薯。哎呀，这煮好了的嘛。把它丢到床上嘛。这个才是大美女。哟，小娘今天漂亮哦。哎，好，快吃。你这一个养成西瓜多儿的，现在你要炒螺丝啊？来了。差不多嘛，那么多菜了嘛。炒螺丝嘛？差不多嘛。你洗了不下对，我今天全部该该。我跟你讲，小刘。啊。我们安觉得房子抬高的人太多了。现在这个屎抠不出来。你这个还洗了5个小时的呀？我洗得干净得很，我还在屋头泡了好久，泡了2天。今天姐夫还带了大菜过来啊，硬菜，在家里面弄了几个小时的螺丝，然后刘妈妈已经把配菜买好了，等一下炒起来吃了。不然就对不起他。小李皮叶子，你得把钩子夹了。给他们弄，我弄不来。老子我们看视频。哎呀，搞不明白晓得不？妈，这边菜的时间正常的，来2周屋里整整下锅弄嘛1个小时。鱼是做哪个的？弄了4涮1个小时。妈，你快坐过来，坐那边了，等下锅做了鱼是那儿弄好喝酒。看好喝酒。你给妈头坐妈头那边了。哎呀，好远的啊！大姐，你吃点啥子？谢谢。快点。你看，加上那些。新安一些，这么一片肉当他妈吃5、6个螺丝，15左右。现在我们那个螺丝。今天视频就要给你到这里了啊，拜拜。又是一大家子人。